榕树下的记忆，献给南台湾，献给魏武宁这片守护记忆的榕树。我录音呢、啊。什么一片黑？Thank you.
是一个渔夫，高雄最大的鱼就是他抓到的。是哦，我正想学抓鱼了。小朋友，这又是另一个故事了。高雄的另一个美丽的名字呢，叫港都。港都。高雄是个天然的港湾，可以说是靠着大海为生的地方。 城市好像还少了些什么？是不是还需要更多美丽的东西呢？这需要艺术啊！来看我的。